好，来继续来看去年的七月，在花莲南安瀑布甲新埔行石山的小乌熊，也放回到森林。一礼拜后，影片来现光，会当看到小乌熊行出着铁笼啊了后，佫一直歪头看工作人员，哪像在甲因讲再见。咱阿家拍开，南安小熊慢慢来行出来。伊好亲像会惊惊细分，唔敢大步向前行，无定是离开自然环境伤久啊。每向前行几步，伊就歪头一直看，和保育人员感觉真唔甘，因为以后有可能无机会搁再见到面啊。小熊回家了，乌尼娜，你好，米桑。保育人员用布隆做语言，甲伊讲多谢狗狗以来互相的努力，嘛多谢伊带来美好回忆。你已经准备好了，你就出来闯吧。因为不舍。所以才更发现，我们更应该好好保护这个物种。回顾第九个月前，小熊在花莲南安瀑布无细枝、甲无熊走散去，林务局惊伊无法度独立伫外面求生，交予直升中心来照顾训练，就甲伊当作囡仔共款。即卖已经是43.6公斤啦，脚脚变大，身材愈臃肿，但是嘛，更加有危险性。应该讲再见的时阵啊，即马小熊被野放，等伊到森林，暗棍有挂一粉红啊色，卫星发报器，予研究团队会当掌握伊的行踪，随时追踪保护，一动了后会自动脱落，嘛予小熊真正回归大自然。